这几款下 Reliable 游泳动态手机壁纸应该怎么免费设置使用呢？ iOS 和安卓都可以用，跟着步骤其实很简单。打开应用商店，搜索 SSME， 点击下载安装，然后打开下载好的 SSME， 在搜索栏输入口令4433，点击搜索，进去后找到喜欢的壁纸，点进去，然后就可以把它免费下载下来。